普通家庭，长在普通家庭，一张普通的脸，普通的成绩。你考的是不是很好？你要成为谁的男人？我就是这样一个普通人。以后不许再提艺考这两个字。同学们，今年的高考注定要让大家永生难忘。每一个同学都经历了谁是田文文难以想象的困难。您之前不是让我进一个学生的聊天群吗？我发现这几天学生的情绪特别大。再不要看到你，离开这个家！我下去。你不要整天这样对我，好不好？小弟，我就把你的旅游行学你试试，你现在就删。不要再浪费时间。不要再浪费大家的好意。我们为什么要高考？如果山里的孩子不拼分数的话，拼什么？但是毕竟是少数，少数人就可以不管了吗？你想跟教育部说推迟高考的时间？这只是我的提议，这是我作为一名基层教育工作者的责任。2020是非常特殊的一年，我为你们感到骄傲。我们今天就要和您分开，我们非常的不舍，但我们必须留下参加高考，去工作，去恋爱。游戏里面啊，总有英雄。我们不会